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金色，看看里边是什么。小铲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毛毛虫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把这个糖果放进去。棒棒糖。蘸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麦克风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一个双色奶酪棒，小蛋仔棒棒糖，草莓巧克力。